好，接下来我们要来特别关心，现在川普是剑指马杜洛吗？尤其是美军现在大军压进了加勒比这边，那大陆的武器红旗9B会不会成为委内瑞拉接下来的护身符呢？今天一起来关心3个火线话题，今天会一次来做解答。第一个，川普现在已经断绝了外交关系，针对跟这个委内瑞拉难道下一步就是要对马杜洛来正式开战了吗？如果是这样，那中南美洲是不是要沦为战场了呢？另外来关心的是，确实现在可以看到美军可以说是大军压境，包括出动了他的战机、他的潜舰，还有万人大军，全部都用上了。那么中国大陆的雷达则是来做反制给委内瑞拉使用。美国在这样的状况之下，他还真的敢打下去吗？另外就是现在根据媒体的报道，马杜洛呢是盯上了大陆的红旗9B，希望能够用石油可以来换防空系统吗？如果真的拿到了大陆的红旗9B，那么美国的 F-35的优势会不会就被彻底的瓦解了？今天会一起的来做解读。我们先来持续关心，就是美国的后院中南美洲是不是会成为下一场战火？这是有迹可循的，因为川普已经最新下令了，全面暂停跟委内瑞拉所有的外交接触，也终止跟他的总统马杜洛有任何的谈话了。那么他也说了，接下来他透露要开始来关注，就是在路上毒品的走私活动，这是来自川普的说法。他说海上毒枭已经被歼灭了，现在要朝陆地来做搜刮。外媒就认为说，川普这一系列的动作，种种的迹象可以解读，就是美国接下来会跟委内瑞拉直接开战，而美委开战的可能性正在大幅的上升当中。真的是这样吗？川普现在断绝跟马杜洛所有外交管道，代表已经决定要跟委内瑞拉正式开战了吗？大使怎么解读？现在是已经到了快要开战阶段。可是川普如果开战的话，是不是师出有名？那这是一个问题，因为川普又那么想得和平奖。他说他解决了人类3000年来的问题，结果呢，他跟委内瑞拉居然派兵去打人家，他还要不要和平奖啊？对不对？那就是说太言行不一了吧？川普的问题呢，就是说他事实上讲话很狠，然后军队也布上去了，可是他又做了一件事，让人家就很怀疑，他悬赏5000万美金。要把这个马杜洛抓到，那其实这种做法的话，就是逼马杜洛被他内部的人干掉。有人想这个把马杜洛脑袋送上去，然后赚5000万美金，这不是好事吗？所以这个已经宣布了蛮久了。另外一方面，美国虽然在海上集成了好几艘所谓的委内瑞拉毒枭的快艇，可是都不是在委内瑞拉的领海，那是在公海上面，他击毁的。那这个他只公布影片，那当然委内瑞拉强烈抗议啦。可另外一方面，前几天10月3号的时候，委内瑞拉的国防部长说，他说他们发觉5架不明的外机侵入到的委内瑞拉的防空识别区，所以事实上有这种军事威胁的动作蛮多的。可是会不会真的开火呢？现在不知道。那现在他就是把他过去跟委内瑞拉政府接触的外交所谓的特使，他已经下令说，你也不要跟那个委内瑞拉政府去怎么讲去接触了，我们现在断绝外交接触。那其实从某种程度上来讲，可能是一种施压。对，因为委内瑞拉虽然看起来这个国家挺乱的，可是马杜洛也不是省油的灯，他已经宣布了，他有一个计划，叫什么呢？叫独立200计划。这个独立200计划呢，他已经宣布要启动284个所谓的战略部署点，284个，动员了250万民兵跟正式的军队，然后老百姓在街头已经举行了好几次反美的游行。这个展现对马杜罗政府的支持。其实我觉得美国当然是希望由压力来造成他马杜洛在国内这个失控，由美国主义的马杜洛的这个政敌来接掌这个委内瑞拉政权，这样他就可以不战而屈人之兵。那如果说不能够达到目的，他是不是真正要跟委内瑞拉的做一场军事的
硬拼，那就对美国来讲应该是有一点杀鸡用牛刀，而且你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对，你的目的，那有一点让人家觉得，这个美国大欺小，那最后万一也没把马杜罗搞掉的话，那川普的面子放哪里啊？对，好，不过现在可以看到，美国跟委内瑞拉可以说是战火一触即发，非常非常的惊险之际。当然了，现在呢，大家都把自己最厉害的武器全部搬出来。先来看美国搬出了什么武器？美国呢搬出了它的多架战机，还有核动力攻击潜舰等一系列都战力全部部署到了加勒比海。这当中还包括这边提一下，MQ9死神无人机、8艘海军舰艇、1艘核动力攻击潜舰，还有它的 F-35B、F-22战机等等哦。那么另一方面还再加上了4000名的士兵，可以说这规模非常的罕见。那我们来看看委内瑞拉，它则是搬出了什么呢？除了它在政治上面、在外交上面，现在寻求俄罗斯跟教宗的求助帮忙之外，同时它也把中国大陆的一系列武器给搬出来了。好，包括在空军方面，我们看到苏30、F-16等战斗机，还有各型的雷达，跟我们上次特别提到的电侦船、瞭望号等中国武器，它也把它全部列出来了。当然了，现在俄罗斯的外长也出面在媒体上面力挺说呢，他会怒轰加勒比海的升级哦，都是错误的事情。他说接下来会来好好的声援委内瑞拉，但是委内瑞拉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武器系统还是比较多、比较杂的，不管是有来自于美国、俄罗斯或者是大陆、中国大陆的武器，可是，在近年可以说它是比较多专注在大陆的武器上面，尤其是它的雷达。今天要来关注是说，能不能靠中国的雷达来找到美国的隐形战机，让它现形？如果是在这样的状况之下，美国还敢继续开战吗？上次哥怎么解读？委内瑞拉之所以有那么多武器，至少跟其他国家比，没武器好很多哦。不得不说，他当年的那个很疯狂，但我还蛮喜欢的那位有这个所谓的印第安人血统的这个查韦兹，他当时花了很多钱买了各类的武器。当然那时候中国的武器还没有特别起来。当然现在眼前我们要特别关注的部分，其实还是有2个命题。第一个部分是委内瑞拉现在拥有的这个所谓的各国武器里头，包括现在全世界非常瞩目的中国武器。究竟实质有多少？我们现在刚盘点的这些东西，你要知道，中国没有证实哦，委内瑞拉军方也没有证实，而是大家在所有外界在评估、了解、看到一些相关的照片当中提取出来说，可能包括这些东西。所以，到底委内瑞拉手上现在有多少俄罗斯，包括中国的武器，包括待会可能也会谈到，大概会谈到的，包括红旗9B这样子的防空系统，其实很微妙的哦。因为这里头，所以第一个问题就是委内瑞拉到底有多少武器？有中国的武器有多厉害吗？第2个命题是，美国现在已经大军到那里蛮久的耶，待在那里也不是在做军事演习，每待1天要花很多钱呢，包括4000名以上海军陆战队，还有那么多3艘那么大就驱逐舰跟配套的，还有核潜艇，这个东西你说不打吗？到那里玩吗？所以，可是为什么不出手？所以第2个命题就是他不出手的原因，有没有可能跟现在到底委内瑞拉的这些武器的防空甚至攻击力有关呢？因为我们都知道，过去当中，美国所有自己都是代理人战争啊，中东吧、乌克兰都是。这一波在加勒比海出动的全都是美国自己的武器如果这里当中只要有任何一个飞过来，刚刚就是大使提到了，他已经到了防空识别区，有被锁定被谁锁定？是俄罗斯的防空系统还是红旗9B？ 所以这里头，所以就没有再进一步。而且大家特别注意加勒比海的情势现在并不是只有美国跟委内瑞拉而已。要知道，其实很多现在中南美洲国家唇亡齿寒，虽然没有进一步去支持委内瑞拉，可是比如说包括巴拿马，包括南边的几个国家，大家都有还是有军舰在旁边观察。包括中国大陆最新也被验证了，虽然不是说那些侦搜舰，但是一艘医疗舰已经确定就是在委内瑞拉的这个附近海滨。为什么医疗舰在那里？还有其他的舰艇，这个部分其实都还没有外界实质的披露所以我觉得要特别要了解到这个命题本身，美国如果现在真的要打委内瑞拉，他可能要承担刚刚讲现在全世界非常关注的美方跟是不是中方还有俄罗斯军力的风险。9月底的时候，还有包括2艘俄罗斯的军机飞到美国的这个航空识别区所以当时美国也来驱逐，从土巴飞的吗？还是从其他地方飞？所以中国跟俄罗斯的力量这一次在加勒比海其实没有缺席。
好，所以我们就要看那如果中国大陆它的军武力量加进来，现在传出呢，这个委内瑞拉他确实有意想要买中国大陆的红旗9B，原因就是他看到在印巴冲突当中他非常的厉害，所以他现在非常的感兴趣。到时候到底有没有可能就把它买下来了呢？红旗9B让美军的 F-35无所遁形。等一下请干哥来带我们看。我们先来看一下画面上红旗9B的一些重点的小档案。现在射程达到了300公里，同时它能够拦截战机、巡弋飞弹、弹道飞弹，并且配合各式的雷达，就能够让美国 F-35B 的隐形优势瞬间归零。干哥怎么看？好，那个其实中国在对付老美的那个高空的侦察机是最有经验的，打下5架 U2 侦察机，所以当时用的什么红旗2型，现在已经发展到红旗9型了。那红旗2型就是萨姆2型啊。也就是最早苏联援助的这种飞弹，证明非常有效。可是我现在要讲的是说，如果说马杜罗对这个红旗9他有兴趣的话，但是你必须要去想一想，你付得起付不起。红旗9不是一个很简单的系统，它是仿制俄罗斯的 S-300系统而来的。那 S-300被认为是在目前全球仅次于爱国者3型飞弹系统最有效的防御武器。为什么？因为它能在很复杂的环境之中，它可以先锁定100个以上的目标，选择最有威胁的8个目标，然后马上发动攻击。它以连为单位的这个防空飞弹系统单位的话，它可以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反应过来。但是我还是必须要再次强调，连全球战果最好、打得最多、用的最多，然后呢，一天到晚都在使用爱国者飞弹的以色列，他都必须要承认，爱国者3型它的总拦截率是57%，这么低啊！我可以告诉各位，已经非常好了，已经很好了。也就是说，拦截率平均在60%以上，这个左右，这个飞弹算是好的了。所以它的失败率还是有这么大的获燃率。所以大家要晓得，马杜罗他今天如果说他要买红旗9的话，对于委内瑞拉是一个很大的这个帮助。为什么？因为到现在为止，南美没有人有这样子尖端的武器。红旗9的性能是不必再怀疑的因为它是源自俄罗斯过来，然后它现在更是精进的那个技术，已经接近俄罗斯最好的 S-400的那个性能了。当然，俄罗斯还有更好的 S-500啦，还没有出来。那所以说，我觉得这是一门不错的生意，就看这个马杜罗他是不是马上要做要快。为什么？可能马上就打到你的头上来了。那 F-35打过来的话，你恐怕是没有什么其他方法可以反制它。所以我在猜这个军售是不是已经在暗地之中进行。不过美国要打的话，大使刚才讲对了，这真的是我跟你讲对，你违反国际法，对，你怎么可以打你的邻居是这样的打法呢？所以重兵兵临城下，坦白讲一句，国际之间是根本看不下去的，大家都会觉得以大欺小。其实川普你在正当性上面完全失去了国际社会的信任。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